现在我要举一个例子哈，来解释一下待定系数法里面那个相加的原则哈。好，我们现在所考虑的问题啊，是 y 的2次微分加上2倍的 y 1次微分减掉3倍的 y 等于2个非奇性项哈。这里有一个4x 平方，这里还有一个4倍的 exponential 的负3x 次方。好，解这个问题的时候啊，我所面对的非奇性项有2个了哈。好，那怎么解它呢？好，我们从刚刚所介绍的那个这个有2种非奇性项那个问题的答案的那个叠加观念啊，知道说这个问题可以拆开变成2部分去解它了哈。好，这个原来的方程式可以去讨论一下，把它改写成这2类。好，我想先解一下奇性解好了哈。好，先解一下奇性解好了哈。就是第一步啊，我就求它的奇性解。其实我前面已经解过类似这样的问题了哈。好，求奇性解的话，就是由 y 的2次微分加上2倍的 y 1次微分减掉3倍的 y 等于0，从这边来求它的奇性解 yh。好，这个问题的那个奇性解是根据我所假设的答案形态来找的了哈，就把假设的奇性解哈当作是自然指数的函数形态，然后带到上面的方程式。好，带到上面的方程式会有2次微分得到λ平方乘上指数函数。好，然后第二项的话是2乘上λ1次方乘上自然指数函数。第三项的话是负3。好，这2部分相乘为0的话，因为自然指数的函数形态不希望它是0，好，所以只好安排刮弧的部分为0。好，这称作特征方程式了哈。好，特征方程式因式分解成λ加3乘上λ减1，好，等于0的话，我的λ就是负3跟正1嘛哈。好，故我们的 yh 就奇性解 yh 就是c1乘上 exponential 的负3x 次方加上c2乘上 exponential 的 x 次方。好，这个是完成奇性解的讨论哈。这个例题我们刚刚之前有看过类似的哈。好，再来是我要求 yp 了。好啊，我要用那个刚刚所介绍的那个概念哈，去解一下 yp。什么概念呢？我们是有2种哈。好，2种方程式，哪2种方程式呢？一个是 y 2次微分加上2倍的 y 1次微分减掉3倍的 y 等于第一个非奇性项去解我的 yp 啊，称作 yp1。好，我也可以由对应的第2个方程式去解我的第2个非奇性解啊，这边是对应到另外一个4倍的 exponential 的负3x 次方哈。从这2个对应关系求 yp1 跟 yp2 了哈。由这个哈求什么呢？求它的 yp1 还有 yp2 了。好，那其实我们在前面的例题里面哈已经有解过。我用待定系数啊求这个问题的答案的时候啊，它的 yp 是什么啊？那时候的称作 yp， 现在称作 yp1 哈。那时候的非奇性解 yp 是负的这个4/3哈，然后减掉9/16x 的哈，然后再来是负的对不起，我刚刚漏掉一个 x 平方哈，负的4/3乘上 x 平方哈，减掉9/16乘上 x 1次方，再减掉这个27/56哈，再减掉27/56哈，这个我们之前的问题找到的那个非奇性解 yp 了哈。好，另外一个的话，我们之前的例题里头也有解到它的非奇性解，那时候是用 yp 来表示，这次要用 yp2 来表示哈。好，这个可以找到的 yp2 是负的 x 乘上 exponential 的负3x 次方。好，我就直接引用刚刚之前那个解法得到的答案了哈。好，故我们的 yp 是多少？好，就把这2个相加就好了哈。好 ，yp 就是负的4/4x 平方
减掉16x一次方哈，好，再减掉27/56，好，两个合并呢，所以要再减掉 x 乘上 exponential 的-3x 次方，啊，是这个问题的非奇性解哈，上面这个问题的非奇性解是这个哈，好，那我就把它相加当做通解了哈，写所以好了哈，所以通解为。好，通解为什么呢？通解为奇性解跟非奇性解的相加。好，奇性解是c1乘上 exponential 的-3x 次方。好，另外一项是c2乘上 exponential 的 x 次方。现在再合并这个非奇性解 yp 哦。好，减掉4/3乘上 x 平方，减掉9/16乘上 x 一次方。再减掉27/56，最后还要再减掉 x 乘上 exponential 的-x 次方，好，这个才是我最后的通解哦哈，两个答案相加才是通解哈，一个叫奇性解的答案，一个叫非奇性解的答案，啊，这叫通解。但是我们提到的这个所谓的第三个原则的时候，为什么要称作相加的原则呢？所谓的相加的原则的意思是说了哈。因为我知道最后的结果就是相加，所以我可以在一开始的时候了哈 ，notice 一下哈，就是一开始的时候，我就可以假设我的 yp 是两种假设的答案的相加。好，一开始 notice 一下哈，一开始的时候就可以假设我的 yp 是这两种类型的函数的相加。好，一开始的时候。即可假设，好，就可以假设什么呢？就可以假设说，我的非奇性解 yp 有一部分对应到这个 x 平方的 yp， 有一部分对应到这个指数函数的 yp 了哈。就一开始的时候可以这样子考虑它了哈。好，跟 x 平方有关的 yp 就写成 ax 平方加上 bx。加 c， 好啊，另外一个跟那个自然指数函数有关的 yp 要写成什么呢？要写成修正的原则告诉我的啊，另外一个系数用 d 了哈 ，d 乘上修正一下要乘上 x 哦，好，再乘上 exponential 的-3x 次方啊，因为你如果只有考虑到指数函数的部分的话，它会重复我的 yh 的哈，从我的奇性解这样不对。要修正它的方法，我刚刚前面的例题有解释过了哈，也证明过了，一定要修正它，而且修正的方法是多乘上一个自变数 x， 好，就是一开始的时候啊，我就可以假设我的 yp 是这种两部分的相加，两部分的相加在待定系数法里面称作相加的原则了哈，这个就是相加的原则哈，我就把标题写下，这个称作相加的原则。相加的原则就是谈这件事的哈，好，把它打一个框框。好，这是待定系数啊里面的第三个原则哈。第一个原则是基本的原则，第二个原则是修正的原则。那这是第三个哈，第三个称作相加的原则，好，大概是这样子。